锵锵三人行，徐老师，我们的汪姐姐又风尘仆仆归来了，哎呦，都晒黑了。对，你怎么老爱往那海拔4000米往上的地方跑呢？你要到了那地方你就知道了，那个大自然，你在那个里面的那种随心所欲，那种的豪放，那种的心中的那种快乐是在城市里绝对没有的。但是在高原缺氧的情况下的随心所欲还舒服吗？我觉得人的其实适应能力是很强的。我们这次去吧，15个人，第一天住在海拔4300的时候，有一半的人就吐啊，头疼啊。但是我呢，没有问题，我可能天生的比较适应。天生就要做环保 NGO， 保卫三江源的。他去三江源那么海拔最高，海拔4000米吧？对，我们那天晚上住的是海拔4300的马多县。长江、黄河、澜沧江下游叫湄公河了，对，出了国境以后三条大河的发源地在青藏高原的腹地，我看了点资料，人称中华水塔。对，中华水塔高嘛，中华水塔。你想咱这都是几条母亲河的源头，哎，它是怎么个发源呢？怎么它的水是怎么样子的？不一样，比如说是长江吧，它就是冰川，它们就是发源于这个唐古拉山的这个冰川，叫江古迪如，全都是我98年去的时候，那真的是冰川博物馆，就是它有各种的造型，非常漂亮。可家伙，艺术博物馆了，就是你想想那个，你看南极、北极，我们有的时候看是一个冰墙，或者是一些的那个冰柱，在北极是浮冰，可是在我们的江源，它是造型。就大自然哈，给你弄的，有人说玉女出浴啊，有的人是天女散花。我们那次第一次去的时候，很多记者给命了很多名字，但是非常遗憾，我们那次去的时候，我们是98年去的，那94年去的科学家就告诉我们，已经面目全非了。已经比他去的时候少了很多冰川，但是今年的春节，一个地质学家叫杨勇，他非常遗憾地告诉我说，我拍到的那么漂亮的照片的冰川，现在基本上都消失了。就是因为全球暖化，全球气候变化，还真的有关系，是真的是暖化。就是我们有统计，就是现在今年的2月份，在联合国这个开了一个全世界的一个会议，这个就是说现在的我们每一年的这个温度的提升是1.8度到4度，在未来的这个到2010年的话，很多人都预测像我们的这个喜马拉雅山的冰川会受到非常严峻的挑战。哎呀，那我想它会引起大灾难呢、啊。它这么大面积的冰体如果融化了的话，对，泰坦尼克你看那个、啊、一个过去前2年大家都有60%多的人认为这个全球，你说暖化，这是香港人的说法哈、我们叫全球气候变化或者说全球气候变暖，60%多的人是认为是人为造成的，但是今年二月份在巴黎开的这个会，已经有98%的人认为是人为造成的。你的意思就是说，人使用了汽车啊，这些能源啊，造成了天气这样的变化，臭氧层的破坏啊，这种。看来是人祸为主啊，对，所以呢，他们到三江源，我觉得有种朝圣的心情。所以看看照片，我跟你说真漂亮，我看了都想去。我先看我们在网上找的，你看你大家看一下这个三江源的照片啊，你看，这是长江的通天河以上面是吧？啊，多漂亮啊，远山哈。但是你看下边就是咱汪姐姐带来的照片。也好看，这是啥？这是黄河，大家都不能想象哈，就是其实有一句话，可能很多人都知道，天下黄河贵得清，是在青海，这个贵得那个地方的黄河就是这样的绿色。哦，青黄河。青黄河。哎呀，这黄河有几回清啊哈，来咱们再看下一张。哎，王姐姐多惬意啊！啊，百花丛中。这个黄河已经黄了吗？不是，这个是澜沧江。哦，这澜沧江。这是澜沧江的上游的江源的园区，因为我们去的前一天下雨，它那个地方呢是红的砂石地貌，所以呢这种砂石就流到这个江里，澜沧江里了。所以我们那天呢是在大峡谷里穿行，在草原上穿行，而且它那个云都是奇形怪状的。哎，对对对。所以我就说是这个奇云。孕育了澜沧江，峡谷孕育了澜沧江，草原孕育了澜沧江，然后我们一看到这个，我们一看到哪里的云不是奇形怪状的？不同。江，我跟你说，你能看到这样的云吗？云贵，北京云贵青藏那一带，北京根本看不到。云贵青藏那一带，我那天给你看我拍的照片，
我跟你讲，从早到晚在放电影，你看不烦的，他那个气象万千呢，那真是跟咱这儿不一样。北京这么讲吗？北京上海你看到那个云是垂直这样的云能看到吗？为什么是垂直的？就是它那个气象，你说的这个气象万千，气象万千。所以我们一看到这个红色的时候吧，我当时特别觉得是刚刚在母体中分娩出来的一条江，哎，然后它就奔腾咆哮的，你就觉得那个孩童时代的澜沧江那么任性，那么欢乐，那么快乐。然后人在那儿也有了，所以我坐在那个草的花里，湄公河流到曼谷就颓废了。咱们再看看啊，哎，你瞧这个就有对比了。这什么？这个是呢，是大渡河，就是因为修了水电站，修了水电站以后呢，它要导流渠，让它那个水从打洞从山里流，那么河床就干了，这样的砾石滩就露出来了。像你刚才说的这个，看的那个长江，我还拍到了一个白色的长江，就那个跳着浪花，简直就成了一条白色的这种河流。可是这个也是白色，但是没有水了，全都是砾石。所以这天工和人工你就看出分别来了。咱们再看看下边。哎呦，这个是海螺沟，就是我们都知道贡嘎山。其实贡嘎山是我们中国非常重要的一个生物多样性的一个基因库。嗯，它有非常好的植被、山花和水系。它那块的冰川呢，是全世界最低的，就是一般的我们一说到冰川，可能都到海拔4000、5000、6000，喜马拉雅山要8000，它那个地方海拔2700就有冰川，所以穿着裙子可以在冰川里照相。我现在真是觉得现在这个时代的这个中国人呐，至少一部分中国人吧，就有罪，就罪过。因为啊，我比较喜欢看画。哎，你知道，哪怕在几十年前，像张大千啊、黄宾虹啊，我发现这些画家啊，都多次的跟身边人讲过，就是说我走遍世界各地，中国的山水，他觉得是最美的。但当然，画家有他的道理。你看他们画黄山，能给你画出他的你说的那个气象万千。那九上七上黄山，九上黄山，这个画家就画不同的季节、不同的天气、不同的时辰。没错，这个是大自然造就的。哎呦，你去那个？我最近刚去过黄山，黄山倒是真是去不厌。对，真是去不厌。可惜那个史信封给他们封起来了，不让上。他们说保养。他们说这个保养，所以好多年已经保养了好多年了，所以而且他那个树，他那些松树吧，就得了一种怪病，是吧？就是从那个心儿里面就烂，现在要再换那些。你说黄山松是我们所有的中国人都为之赞美的，但是发生了很大的虫灾。我是前两年看过新闻嘛，说那个梦比生花那树是塑料的，对，那是人工造的，造的挺像的，要不说还看不出来。我跑去那里特地看了一下，黄山呢还保养的不错。说实在话。我的朋友，美国来的朋友一起去的，他很挑剔嘛，他对大陆的情况很挑剔。去过黄山以后，他觉得，中国有希望。因为什么呢？因为到处都是那个石头的，放垃圾的地方，是到处都有那个石头，很方便，所以大家都把它丢，然后就有工人不断的在收。所以你基本上看不到那种塑料桶啊，这种东西。这两年真的是有很大进步，你知道吗？我们环保界当时还呼吁，就是有一张照片，就是像我们那个，就是擦，像现在北城里的那种高层建筑要擦玻璃，要带着安全带这样去擦。在黄山当年是很多人丢那个垃圾就扔到山谷里，对对对对，怎么去捡？就这些工人要带着安全带掉到那个山谷里去捡这些垃圾。高危劳动啊，这是。所以徐老师，你谈到一个很关键的概念，就是保养。对，也许黄山那么有名，咱们得保养好。你像我去香格里拉也发现也有些地方也看得出来，我们现在很重视这个保养。但是还有更广大的地区，你就像这个他说这个三江源，你看到草原慢慢的在沙化。在沙化，你就看着就是癞里头一样的很丑的，你就变成这样，你这个真是需要保养。你知道他们最近有连续有朋友去内蒙，回来就跟我感慨说蒙古族在哪里呢？汉化非常严重，草原也见不着什么了，然后就是说他们的生活方式也就改变了。你想当年这个驰骋万里的这个成吉思汗什么蒙古铁骑在马对背上的那种，他们说现在就剩下一些悲哀的低吟，就会有那种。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徐老师刚才有话，你讲蒙古啊，我蒙古的感内蒙古的感情是因为张承志的小说黑骏马，还那个时候就后来呢有次碰到张承志自己后来也重新回去了。他说痛心啊，他说他原来认识的那些牧民骑黑，现在不是黑骏马了，摩托车 Suzuki 雅马哈，呜
雅马哈就过来了。然后他说真的是很复杂的一个感受，他说因为他们牧民呢，他这个东西还真管用，对，牧民还行，然后他比马这个，反正他有比马好的地方，所以他们才用，对不对？但是你想想这破坏，这以前是骑在马上在放马，现在是一个 Suzuki 在那里哦赶那些马群，这个草地啊的破坏，尤其是做作家这个诗人的这个印象，他说这雅马哈雅马哈，他说在黄河的上游，就是黄河源，其实也算是有两个湖，一个叫鄂陵湖，一个叫扎陵湖。我原来一直是在资料上在电视上看到，这次我就去了以后，你站在那个湖前呀，你觉得他那有一个牛头碑，就是在那个牛头在那个蓝天白云之下哈，其实是人造的，但是它映衬在那个大自然中，然后上面挂了很多牧民们藏民们挂的那个哈达。嗯，你真的，你刚才说朝拜，你真的是想觉得我们的黄河老说母亲河，你在的江源的那个地方的时候，你才有你那种对母亲的那种情怀。你像在这儿都已经断流了那种黄河，那种欲哭无泪的黄河，或者是那个发大水时候那个黄河，你不觉得它是有那种母爱？可是你在那个鄂陵湖的时候，站在那个牛头碑的那个山上，看着那种，就是说它是碧蓝色的那个水，然后在太阳光的照射下吧，真是闪着荧光。哎呦，太漂亮！那个青黄河那一带是不是都是少数民族居住？其实，在贵德那地方倒也不，它有很多的回族在那儿，也有很多的汉族。那但是真正的江源还是藏族比较多。而且那么他们对这个河，对不起，我还是想感兴趣。那么他们那边对这个河，他们叫黄河吗？他们叫黄河。他们对他的崇拜有没有跟我们后来下游的人的不同？我们的这些江源的人，他们是真正的是敬畏自然。他们觉得这都是神湖神海，不可以践踏的，他们对大自然的那种尊重哈，完全是，就我觉得都超乎我的想象。而且你知道，你比如说像这个藏民呢，他们就是三江源的地方，他是有可能有佛教的这个信仰，他原来是不杀生的，对，但是你现在你知道草原上全是老鼠洞了，就是这个土壤沙化，草原退化，都是老鼠洞，鼠老鼠太多了，所以不得不他们也现在也得接受这个观念，就得打老鼠，要不然怎么办？它主要这都是天敌没有了。你比如说老鼠，它原来比如说有狼有鹰，可是这个狼和鹰呢，现在就被一些我们的人就觉得好像这我们人可以打，我们人可以吃什么这样的。但是实际上，你比如说去通天河，像玉树这样的地方哈，玉树那块你要一去，一定要去的有一个是文成公主庙，就是文成公主当年这个那个松赞干布，就是我们在鄂陵湖那地方接这个文成公主啊。然后呢，在这个是黄河的源。其实我们的历史上的这种我们的汉民族和少数民族的这种的融洽和自然的那种融洽，在江源都可以看到。像这个文成公主庙那个地方吧，它就挂满了哈达，整个那个山全被哈达给披挂起来了。然后在玉树呢，它还有一个玛尼堆，据说是有多少一块那个玛尼堆，写的每一块那个石头上全写的阿妈咪啪啪哄六字真言，阿妈咪啪啪哄，就是要尊重自然，让他，我觉得他们那种心理就是说，我尊重自然，我敬畏自然，自然就会保护我们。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对呀，有一个很朴素的，我们现在人是我们可以战胜自然，我们可以改造自然，人定胜天，人定，对，在江源没有，他们完全是我敬畏自然，我顺应自然。但是你去这个三江源，又说这个中华水塔，你像咱们都关心的比较现实了，你觉得跟这个下游现在的这个蜀汉无常啊，这个洪涝灾害，跟我们这个气候对有没有关系？你觉得有关系吗？曾经采访过，就是在玉树有一个叫三江源生态自然保护协会，有这么一伙子环保志愿者，他们呢前些年呢，他们就是说大家都认为是过度放牧，就说因为原来我们这个比如说一亩草场应该承载几头羊是有数的，因为原来人口也少，所以它一直可以让这个牛肥马壮，而且草原，而且我们其实现在也有很多的学者，像我采访过一个叫刘书润的一个内蒙大学的一个学者，他就很赞成游牧，他说这个游牧呢就是可以让这个草休养生息，我这个大家都可能比较理解，但是他还有一个概念，他就说人住在一个地方长了，比如牲畜住在长了，就是人畜的这些排泄物啊什么，它就有细菌，你待了长了以后就会生病，那么你住一个星期你就搬走了，
这些细菌呢不会给你，你就到了一个新的一片新鲜的草场，新鲜的水源，新鲜的空气。哦，所以草原上的人呢，他这种方式呢也是减少疾病的一种方式。哎，在我们这个江源呢，就可以看到这种现在呢都给定居了，就是虽然新村，对，虽然这个马多县原来是80年代的时候我采访它还是全国最富裕的县，但是到了90年代它就已经成了全国最穷的县了。那么很多人说是因为过度放牧，但是我采访的这个三江源保护协会的人呢，他这两年他就开始告我，他说黄永辰，我现在发现我们这个现在圈养了，我们现在这个移民新村了，但是这个沙化依然在继续，所以可以断定全球气候变化对江源的影响。我记得我99年去这个长江源的时候，有一个科学家陈国栋，他就跟我讲，他说青藏高原上因为它的海拔的高和它的这个空气的稀薄，对全球的这个影响是有很大的，青藏高原上有一两度的变化，对全球的影响可能就是3-4度的变化。所以这个沙化呢，现在为什么今年，你看今年说老天爷就说疯了，说到处一会儿水灾一会儿旱灾，对对对对，全国，我说这今年是一个多事之夏，多事之夏，多事，对。那么这个就是气候的无常，就是全球气候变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志。哦，我们现在已经中国，对，现在欧洲现在也是这种大，已经生活在全球气候变化之中了。你看他刚才说的，对人的这种生活方式真的发生影响了。说牧民现在都移民新村了，你知道我看到让这个牧民说上汽车修理厂上班去吧，给你们工作啊，政府很照顾你们，干了不到一个礼拜都回来了，又不会说汉话，又没有技术，他原来放牧的，你让他到汽车修理厂。然后你知道移民新村里的妇女在干什么呢？妇女呢摆个台球桌在打台球，打台球一天挣个，我们牧民打台球，藏就是这个藏民藏区啊，他特别小的镇子都有打台球，他打台球为了赚钱，就跟你赌啊，就打嘛，一天能赚个几块钱十几块钱，但是说朝不保夕呢，因为你这玩意儿得技术好，所以整天的移民新村的妇女苦练台球技术，你打不好一天还亏钱呢，所以说真是这个生活大变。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汪姐姐还拿来两张照片，就是大自然的艺术，咱们来看看这个照片，就是我不知道你要发什么感慨，这是什么？这个你看像不像一只，说的那个一点像雄鹰，或者像一只和平鸽？哎，鹰头。鹰头，这个是在新疆的克拉玛依，那地方有个叫魔鬼城，那个地方因为风大，风蚀地形，风蚀地貌，风蚀地貌，就大自然造出来的艺术是吧？你再看下边人造出来的艺术。不，这个是，不，这也是大自然。这个是在美国的那个科罗拉多河畔的一个叫犹他州那地方的一个国家森林公园，是水，科罗拉多的水切割的成的一个拱门。哎呦，你再看下边人造出来的艺术，咱们再看看下边。这个呢是澜沧江的源头，非常遗憾，有了这么多的沙子沙包。哎呦，就已经变成这样了。这个我没有去，是那我刚才说的那个三江源保护协会的人他们拍来的，就是这么漂亮的水，但是现在沙子已经起来了。那我不知道科学家们怎么去解释这个。对，你这个最后要是特别严重的话呀，它对这个水量这么大的河流有什么影响？如果源头都沙化了，那是不是就断流了，还是怎么着？对，我们现在黄河已经经过我们治理很长时间不断流了，原来一年都断流都已经成了内陆河了。啊，现在呢，我们维持着它不断流，但是呢是涓涓细流，已经不是生态的一条大河了。哎呦，那个河好像听你这么说哈，一条河也像一个人哈。那个源头是少年哈，到了上海这个地方就是老年了，就是很堕落的，对不对？不过最近我告诉你们，香港新出来一个新的中文叫宝玉，听过没有？就是拆那个皇后码头啊，对，梁文道他们去示威，对对对对对，结果政府官员出来直接对话，很多人为了保卫这个码头，就结果政府官员跑出来说了一句话，这个在内地还很听起来很震撼的，就是说发展不是硬道理，发展不是硬道理，发展要跟保育一起前进。绝对，我还问他们什么叫保育，就他这个英文呢就是保护的意思，可在中文里呢加上了保育以后呢，就是有保护跟培育的意思，培育发育，它还有这是，所以古迹自然更加，英文是不是就是 conservation 这个，对，就是它是原来的意思，就是保护的意思，对，我们大陆就翻成这个保护。
香港人就我们这个就对我们不是有一点语言上的那个差异吗、嗯、就是我们就说环保组织他们就是保育组织，对，其实是保育人士，保育人士真的有些需要保育啊。你像你知道很多爱看金庸武侠小说的人都知道有个星宿老怪，嗯，黄河是黄河源头那边的星宿海吧、嗯、对，我看你写文章说星宿海没了，怎么会这没了吗？不是星罗棋布的都是、对，它本来是在鄂林湖扎林湖上面，他们就是其实我们通常说的湿地，其实湿地是一个英文词叫 wetland、嗯、我们老百姓比如说东北人说叫水泡子，我们北京水洼什么什么这样的、嗯嗯、其实就是在湖的那个低于就六米之内的这样的湖泊，包括稻田，包括这样的这种的我们红军过草原的那时候的那种的沼泽地都是叫湿地、嗯、这些湿地的这样的地方呢，现在在江源呢，它就像星星一样多的水面，它有大的扎林湖、鄂林湖，等于很多小湖、啊、小湖、小镜面一样的、嗯、我刚才说的那个太阳照射的下面刷着光那样的海，对，在藏族叫海子、嗯、可是就是因为它的水少了嘛，就是全球气候变化，你像江源的冰川没有了，那么这些星罗棋布的这种的海子就没了。是什么原因呢？像我们知道的月牙泉，月牙泉也没了，月牙泉现在要紧急抢救了。它是这个全球气候变化造成的吗？水越来越，水将来有很多人是对我们人类来说是非常。